柯文哲、侯友宜、郭台铭在蓝白政党协商后，3人首度同框拜庙，但谁跟谁坐瞧不拢。原先庙方安排柯侯坐一起，但遭受压力，一连改了8次，最后柯郭并肩而坐，2人互咬耳朵，把侯友宜晾一旁。此时，国民党台北市党部主委黄吕锦如上前沟通，试图拉柯换位子，但柯文哲纹风不动，郭台铭甚至直接伸手挡人。大家是不愿意换到侯友宜旁边吗？所以没有换次，才换7次位置，然后换第8次，然后再换第9次，我就抓狂了。柯侯之间隔了郭台铭，双方只有简单握手，但侯友宜刻意在致辞强调说坐哪里不是问题。再来的位置都没有关系，未来我也期待，不管谁当总统，谁当哪个位置，大家都是为台湾好。郭柯侯位子怎么瞧，就跟在野最强人选一样，怎么瞧都瞧不拢。